许家印想死都死不了，这架私人飞机呢？香港的那几栋豪宅呢？还了那么多他妈的女明星呢？眼见恒大暴雷，无数债权人堵在恒大会议室开骂，债权人的怒骂直接撕开了许家印奢靡生活的遮羞布，日子比古代皇帝爽多了。比如说，许家印拥有3架私人飞机，机舱装修极尽奢华，被称作空中宫殿、移动私人会所。机舱内部铺满意大利小牛皮沙发，配备独立吧台、4K 影院，还聘请专职厨师，分别精通中餐、日料、西餐。古时候的帝王都很难拥有这样的待遇。除此之外，他名下还有一艘价值5亿的豪华游艇，如同海上私人会所。他经常邀约友人登上游艇，观赏恒大歌舞团的表演，沉溺于奢靡享乐的生活。许家印十分喜爱雪茄，每年在雪茄上的开销达到700多万。他私人珍藏的古巴雪茄，单单一盒的价值足够在18线小城购置一套房产。他的饮食标准更是奢华至极，日常只饮用东欧进口的白桦树汁液，一瓶售价就要上千美元。这种饮品产量稀少，在欧美地区深受豪门权贵追捧，被称作液体黄金。他钟爱的餐后水果是甜瓜，并不是市面上随处可买的普通品种，而是专门从日本引进的静冈蜜瓜，单个售价高达几千元。为了保证随时能够吃到鲜果，恒大专门安排人员驻守在日本静冈瓜田周边，成熟的蜜瓜依靠专机快速运回国内，一边享受着帝王般的奢侈生活，一边在公开场合表态，宣称想要回馈社会。然而再动听的口号都随着恒大债务暴雷化为泡影。许家印最初也是一名普通打工人，但他胆识过人，敏锐察觉到房地产行业即将迎来风口，顺势创办恒大。初创阶段的恒大条件十分简陋，仅有7、8名员工开着一台除喇叭不响浑身异响的旧车，整个公司除了几名员工之外一无所有。但许家印敢闯敢拼，四处寻找机遇，看中了一片地块，想要拿下这片200多亩的土地，需要2000万资金。合作的钢铁企业只能提供1500万，资金缺口摆在眼前。许家印却丝毫没有慌乱，他拿着合作合同向银行申请贷款，拿到资金之后并没有立刻动工建房，他先把楼盘周边道路修整得光鲜整洁，修建气派的预售展厅，铺天盖地投放广告，打造出高端住宅小区的观感。实际上他手里的资金根本不足以开工建房，但预售宣传力度拉满，吸引力不亚于商超低价促销。购房者看到这番景象，都认为许家印实力雄厚，纷纷前来认购。仅仅依靠这片200亩土地的预售，他就赚到9000多万，拿到回款，许家印才逐步启动房屋建设。尝到这套模式的甜头之后，许家印不断复制这套玩法，打造出一套看似源源不断的盈利模式。先贷款拿地，房屋还未动工就开启预售，预售回笼的资金继续购置新地块，如同滚雪球一般，恒大的商业版图持续扩张。那几年楼市行情火热，不少人投身房地产都能赚得盆满钵满。许家印也逐渐变得狂妄自大，将这套以新债覆盖旧债的模式奉为制胜法宝，开启大规模跨界扩张。2013年，恒大启动多元化布局，进军粮油、饮用水、乳业赛道。恒大冰泉就是在这个时期推出的。房地产投机手段放到快销行业行不通，恒大虽然收获不小知名度，业务却持续亏损，累计亏损达到40亿。可许家印并不觉得是自身策略出了问题，反倒认为快销行业格局有限，不符合他的野心，打算布局更高端的赛道，计划依靠房地产、新能源汽车2条业务线并行发展，恒驰汽车就此诞生。新能源汽车项目成为压垮恒大的又一重负担。为了造车，许家印投入巨额资金，累计砸下1000亿用于研发，面向全球招揽高端行业人才。可声势浩大的布局只是表面风光，恒驰汽车缺少自主核心技术，整车依靠外部零部件拼凑而成。车型正式上市之后，市场销量十分惨淡，单月仅能卖出几百台，亏损规模持续扩大。新能源业务陷入泥潭，房地产业务同样迎来危机。监管层察觉到房地产行业潜藏巨大风险，出台3条管控红线。简单来讲，房企不能无限制借贷建房，必须持有充足自有资金才能启动项目。许家印直接撞上政策红线，长期依靠借新还旧维持运转的债务模式彻底走不通。银行收紧放贷，楼市调控之下，房屋销售遇冷，恒大资金链彻底断裂。眼看局面无法挽回，许家印开始铤而走险，表面维持一切如常的假象，暗地里筹划转移资产，套取供应商，普通民众合计500多亿资金，想方设法将资产转移至海外家族账户。恒大债务危机全面爆发，无数耗尽积蓄的购房者进退两难，购买恒大理财的投资者更是血本无归。2023年9月，许家印被依法采取强制措施，其家族关联资产遭到冻结。很多人感慨，许家印背负巨额债务，或许一了百了就能解脱，但现实根本不会给他这样的选择。他是高达2.4万亿债务的第一责任人，后续追赃完损、债务梳理的相关工作都需要他配合司法机关推进。他的人生早已不能由自己掌控。最让人难以接受的是，他拿着普通人的血汗钱4亿享受奢靡生活，无数普通人却因为恒大暴雷蒙受巨大损失。他曾经想要申请企业破产清算，相关方案没有被准许，相关部门需要保留他作为责任主体，持续梳理庞大的债务纠纷。如今许家印身陷牢狱，曾经挥金如土的地产大亨，最终为自身无尽的贪婪与激进的扩张付出了极为沉重的代价。